台股暴涨了1000点，很多人觉得行情又稳了。但是我今天第一篇发文就提醒大家，大涨不要追高。结果大盘果然是开高压低，持续的震荡，代表这个行情并没有大家想象中的这么稳健。更重要的是，下星期可能要有空袭警报要来了。到底我看到了什么？今天的节目我来告诉你哦。若是听不清楚，要记得节目上线一定钟响，可以点选CC字幕的功能。电脑在右下方，手机在右上方，开启功能就可以看到字幕喽。哪些节目你还会亏死嘞？我，台股是我的花朵，我要追高你，却逃在我心窝。德宇，你今天什么事情这么开心啊？还唱起歌来了，你是我的花朵。老师，这还用说吗？台股今天大涨了1019点，当然我开心，我兴奋，我要飞上青天，上青天。等等，德宇，你昨天不是已经把股票砍在最低点了？最低哦，我再讲一次，最低啊！你手上没有股票，你杀在最低点，你今天大涨1000点，你到底有什么好开心的？我真的搞不懂你耶。老师，你太浅了啦！我太浅了。你以为今天这1019点是怎么来的？不就是川普 taco 啊？还有说，不是川普 taco 是什么 taco？ 我跟你讲，难道是我 taco 吗？你错的太离谱了啦！我错的太离谱了。今天这个1000多点是因为我卖掉台积电。今天台积电才会大涨，有没有？我是牺牲我自己，照亮所有人，我都觉得我自己伟大了起来啊！男儿立志在沙场，某个过失气候中。是哦，你这么的伟大。既然你都已经这么伟大了，川先生说让美国再次伟大，那你也让台股再次伟大吧。为了下个星期台股能突破45000点，我拜托你，现在。立刻 right now 去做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就是把你户头上所有的钱，要所有哦，全部的钱拿去 all in 放空台子期，放空台子期，放空哦。你不要那么惊讶啦，你放心，你的钱的后事我会帮你处理好的，你放心，我会好好的照顾他。你的钱呢，我会办好后事之后呢，阿弥陀佛。一路好走。老师，你休淡季类啦！你现在叫我去空台子期，那是直接跳过要我睡公园，直接原地帮我火化，好不好？你以为现在台北市公园的那个纸箱很好抢吗？你也知道很难抢哦。拜托老师，汤啦，不要啦！好歹你也先找几档真正会涨的好股票，让我先回血一下。要牺牲再来牺牲啦。好，算你聪明，还知道要讨救兵。那我知道大家想问什么了？你以为现在呢？台股跌下来震荡，有没有？下星期第二跌是随便买随便赚吗？我告诉大家，不见得。而且下个星期可能还有空袭警报。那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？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节目的重点。来，暴涨1000点，下个星期竟然会有空袭警报，今天也是 gay 啊！再来，华邦电今天涨停了，不只是华邦电，今天南亚科也涨停了。记忆体真的还有主升段行情吗？另外今天很妙，今天国巨除息之后还涨停，涨停完之后就一路的往下杀不停。但其他被动元件相关股票还是有很多涨停板。那现在被动元件类股呢，涨跌不一，涨跌互见，还能继续追吗？再来，联电大涨了，成熟制程是不是要大复活了？联电。世界先进、力积电是不是都可以给它买下去？今天的节目我来告诉大家。来，首先先跟大家分享，下个星期真的可能还有空袭警报，真的。但是呢，大家也不要太担心，空袭警报有可能会下跌不就是给大家全新逢低的好买点吗？所以你现在要做的事情是什么？太弱换强。你要赶快把你那些不会涨、不会动、每丁每档的股票，把它换到下一波6月份、7月份的主流股、主升段的股票。再来，我不是跟大家分享，你看一下，最近大家很担心什么 ？CPI、PPI， 无论是 CPI、PPI 公布，我都跟大家分享说后续是怎么样，持续的震荡。我有没有跟大家讲过？那昨天为什么会大涨？
就是川普忽然他口，当然可能跟你卖掉台积电也是有点关系。我觉得有很大的关系，有很大的关系。不过大家都觉得是川普他口啦，因为他本来说我们要猛烈攻击伊朗，结果有没有猛烈攻击？他说取消军事行动，而且取消军事行动，他又在放话说这个星期又要跟你看，我都讲到说不出话了。这个星期又要跟伊朗达成伟大的协定了。他这个伟大的协定呢，那个据 CNN 统计啊，是37次了啦。哇塞！那如果再加这一次是38次了。那我小道消息是已经40次了啦。哇塞！我不知道啦，他到底要讲几次？到底哪一次会真的成真啊？就 again。那市场我不知道，市场好像都有点不太相信，但是不太相信还是涨起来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台股呢大涨之后呢就压低，今天一度是大涨1600多点，对，那最后又压下来了。其实今天早上第一则讯息我就跟大家分享了，什么讯息？我说我早上在赚报的时候我就跟大家分享，你看上面我写了很多专业东西，你可能不想看或没时间看，大家都直接跳最后结论。那最后结论你至少看一下，今天大涨，不要过度追高。下个星期台指期结算，美国期货4、5日。还有 FED 的利率会议，端午连假，众多不确定因素之下，台股回档修正。你看今天是不是开刀回档修正？完全命中是不是完全命中？对。所以呢，你看一下，我是说这个星期就是说，下个星期回档才会有更好、更甜美的进场价位，更甜美的进场价位，大家加油，坚持做多，财富最多，对吧？对，没错吧？我是不是这样跟大家分享？是开高压低，开高压低。今天的大盘是不是开高压低？没错。我们刚刚看到今天的 K 线图有上影线，是不是上影线这么长？是不是开高后压低？是不是还在我帮大家画的这个区间里头持续的震荡？持续震荡，完全没有改变。你看，我们早上第一份赚报是多么的重要，所以你想知道我们早上到底写什么？赶快加入创造了100万赢家、1000万赢家，甚至是亿万赢家最强证券期货双分析师何基鼎的 Light 粉丝团，小老鼠 GD1788，小老鼠 GD1788。加入我们的这个粉丝团Light 团之后呢，Light 的粉丝团之后，你会看到这篇下面有一个最新赚报。你给它按下去，你每天就会可以看到我每天大概9点左右写给大家早上第一份文件。那为什么是9点？因为8点多我要先写给会员嘛。那如果你是会员的话，你当然可以提早知道我今天的操作策略。好，再来的部分，今天的重点就是涨前点下周空袭警报。为什么？今天第一个，你看，我觉得台股啊。最近的行情是不是持续震荡？对，持续震荡是不是好像涨不太上去？但是我告诉大家，关难过，关给它过下去。现在第一关什么？今天晚上 SpaceX 要上市终于要挂牌上市了。SpaceX 上市了，你看一下，现在散户认购金额是超级热烈啦，超过了1000亿美元呢。超过1000亿美元的散户认购超过1000亿美元。那每股定价是135元，集资其实不只是这样的，不只是750亿啊，总共市值啊可能会多少？1.77万亿，就是1.77兆了。超过发行的股票数量4倍。哇！大家想想看，我是不是这几天是不是跟大家分享？我是说。现在市场上啊，大家都在担心说 SpaceX 上市会有资金排挤效应。为什么最近科技类股都涨不上去？开高压低，很多都开高压低，因为大家都卖掉股票，准备要买 SpaceX。卖掉股票，准备要去买 SpaceX。所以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大家都卖掉股票买 SpaceX 的话，所以你会发现什么纳斯达克指数啊，费半指数啊，好像都涨不太上去，因为资金全部跑到SpaceX 上去了。那大家想看，我一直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：资金跑到 SpaceX 上市，那 SpaceX 是股票还是债券还是虚拟货币？股票，它是股票啊，那就代表说资金它还是在股票市场。资金还是在股票市场上的话，我告诉大家，资金既然还在股票市场上，那就代表说类股资金会轮动跑到其他地方去。那资金既然会轮动的话，我认为。今天晚上 SpaceX 如果上市，
开高压低，震荡的几率是比较大。那既然开高压低，资金是不是又跑出来了？跑到其他的股票上去了。资金又跑出来了，你这时候大家想看，我既然从 SpaceX 这边获利了，我是不是可以把这些钱再拿去买一些低位阶的好的科技业股？而且毕竟我告诉大家 ，SpaceX 为什么我认为会开高压低？为什么？因为以目前来看，它的本益比已经超过100倍了。太高了，本益比是有点太高，我相信很多专业的法人会趁这个时候到货，那散户会进场去做承接，那开高压低，资金散出来。整体来讲，我认为股票市场上还是有资金在轮动。那你看哦，现在资金排挤效益连它的特斯拉都开始走低，但是特斯拉有一直破底吗？没有，没有。而且这一次啊，上市以后，马斯克哇，史上首位了。第一个破兆美元的富豪，富可敌国，身价1.1兆美元。人说什么？摩根大通执行长说他是我们当代的爱迪生了，爱因斯坦真的是太厉害了。好，除了我说关关难过关关过嘛，还有什么事情？下个星期还有第一个，日本利率会议决策在星期二，这个星期应该是昨天欧洲央行已经升息1码了。我认为日本升息的几率也很高，所以这是利空。那会不会有那个渡边太太效应啊？我觉得会有，但是我说过了，这是利空，会修正，但不至于会崩盘。再来呢，我认为在此之前呢，台指期要结算，台指期不会在结算当天持续的压低。我认为在台指期结算之前，就会有很多的卖压在星期一、星期二。所以我认为星期一、星期二如果有逢高的话，也许是大家要调节的时间点。那再来呢，星期四就非常重要了。星期四有美国的四巫日，又是结算。你看，连续星期三、星期四，美国的那个应该是先台湾的在美国的期货结算。那期货结算以过去来讲，大家都知道行情会比较震荡，波动会比较大。这都是理所当然的，再加上星期四还有利率会议，星期五还有什么？端午节假期。端午节假期不只是台湾，美国也放假啦。啊，美国也放端午节哦。台美都放假，他们不是放，我不知道他们放什么节啊。哦，台美都放假，大家想想看，你看这么多不确定的因素，又碰到连假，要是你是投资人，你会不会先想说，哦，我先卖掉好了？先不要做股票，对，万一又有什么变数怎么办？而且这一次是美国联准会主席华许第一次会议跟市场讲话。以过去来讲，他鹰派的背景大家都知道，他是比较偏鹰派，他非常反对过去08年的时候 QE 放钱，他甚至觉得要缩表。那也就是说，现在市场都很担心，他星期四第一次利率会议会放鹰。我告诉大家，不会，绝对不会，因为通常来讲啊，第一次上任通常会比较保守一点点，含蓄一点，比较含蓄一点。他真的要放鹰，我认为不是在第一次，那在第几次？可能在年底。但是他毕竟是川普选出来的，川普大家都知道，他很希望降息、降息再降息。那我觉得他至少要尊重一下，他就算心里再怎么阴，也要先缓和。所以我觉得他这一次的立场应该是比较偏中立，中立一点点。不要偏中立的话，市场只要听到哦，他是中立的，就安心了。不是注中立哦，是中立，好不好？那要怎么讲？中间，对，比较偏中间的，不阴不歌，不阴不歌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对，好，所以我告诉大家，这次台股会关关难过关关过，因为如果你很担心升息的话，其实欧洲央行已经升息了，对欧洲股市其实影响有限。也就是说，我认为星期二日本央行利率会议就算升息，对整体的股市影响也有限。星期三、星期四，美国跟台湾期货结算，我认为在星期二、星期三呢，应该就会有卖压全部都洗光光，洗完之后筹码就非常的干净。再加上呢，我认为今天的开高压低非常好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今天开高压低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我认为散户怕了，我觉得散户有在怕。
今天一定是很多的散户看到高点之后，马上把它卖出，变压低收上影线。那既然散户出掉的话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最近的散户，我们都知道，我们都会看什么融资余额。你会发现融资余额最近是有减少，但减少的还不够多，而且昨天还是增加的。那既然如此的话，我认为今天的开高，我认为有很多的融资余额会趁高点的时候先卖出。那卖出之后，大家都知道融资减少了一些，融资减少了，对整体来讲呢，行情就比较不会上下剧烈的波动。我说过了，融资是助涨也助跌。也就是说，融资太多，很容易大涨大跌，大涨大跌。但是如果最终有一个方向的话，融资就会缓步不断的向上垫高。那现在呢，我认为融资少一点，对整体的筹码来讲会是比较安定的。所以整体的大盘来看，大家也不用太担心，因为你看一下美股的部分，道琼股价指数是一红吃一黑，把黑棒都吃掉了。再来呢，纳斯达克指数也是一根红棒吃掉一根黑棒，也慢慢的正在打底当中。费半指数呢，一根红棒大概快要吃掉2根黑棒了。好，所以下周的空袭警报，我认为会下跌，会修正，但是下跌修正是好的买点，大家一定要把手上的股票太弱换强，抢攻主升段的股票。但我觉得这个星期到底台股有没有机会突破45000点？关键在哪里？大家知道吗？关键在哪？其实在美国总统那张嘴上。他到底这个星期有没有办法跟伊朗达成协议？那毕竟这个星期天是他生日，他的愿望是什么？我觉得有点讽刺啊。他愿望是什么？世界和平了。你看德瑜都在笑了。他说世界和平，我就问，伊朗战争是谁发起的？他发起的。对，是他发起的。他发起之后，搞得中东那边乌烟瘴气啊！现在许愿世界和平，我希望他说的是真的。真的，美国跟伊朗已经敲好协定了，然后呢，签约完之后呢，如果星期六、星期天真的能达成协议，我认为台股就再次喷出，那修正的幅度就会很小、很小、很小，甚至可能不会修正，就直接向上了。我觉得关键还是在美伊战争到底何时能达成一个协议？那我最终认为还是会达成协议的，因为其实站在美国的立场的话，这场战争根本就是不得人心的战争，没有人支持，没几个人支持，就算是美国人都不支持。再来，站在伊朗的立场来看，说真的，伊朗跟美国打根本就没有胜算嘛。那现在他们的经济已经陷入到崩溃边缘了，他们当然也是想要达成协议，但是呢，能不能输？不能输，输了呢，不要说是经济崩盘了，政权都要失去了。最底线就是政权一定要 hold 住，但所有的政权都是一样，都是这样的。所以我觉得两边没有必须一定要持续打下去的理由，所以我认为最终他们是会达成协议的。那只是我不知道这个，我就没有办法判断了，这是时间的问题啊，这是要看美国总统他到底怎么想。好，所以呢，再来，我觉得最终达成协议之后呢，台股就会继续向上挑战新高。短线来看呢，我知道大家关心几个类股，第一个记忆体嘛，记忆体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高盛上调美光的目标价，预期的数字真的是太惊人了。你看美光第三季财报的预估就3到5月，第三季的财报预估哦，高盛预估是376亿，市场共识344亿，其实都是优于市场预期。无论是毛利率是83市场共识是81.9，我们台积电60到65就已经够夸张了，他们要81有没有够夸张啊？那所以整体的 EPS 呢，就可以到19.74，也是远高于市场预期的11%以上。那未来展望呢，6到8月营收会更好，市场共识404亿，高盛预估488亿，高盛预估是488亿，高出2成哦，高出2成啊！那 EPS 的营收呢也是一样 ，EPS 会高出36%，营收会高出30%。那也就是说，大家想看，现在记忆体
现在大家如果有去玩 AI 的话，你就知道 AI 什么都要存记忆体，什么都要存记忆体，记忆体的需求当然会持续提高嘛。那老师，我所以跟你说，发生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什么事情？我最近在玩 AI，它居然会告诉我说，你短时间之内提出太多的问题，请你等一下。请你等一下，对，那就是 AI。可是我有付费耶，你还有付费，我有买耶，所以这就告诉我们 AI 需求有没有改变？没有，而且没有越来改变越多。而且是越来越多，所以这个 AI 绝对不是泡沫，大家一定要有信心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记忆体的部分，我早就跟大家分享，基本面不用我解了，它是筹码面的问题。我最近讲到记忆体，德语我都说什么续报吧？对，我是不是一直说续报？是。所以你看美光是不是大涨11%？今天南亚科也涨停，华邦电也涨停。我几乎这个星期都一直有跟大家讲记忆体续报，我都是说续报，对吧？所以今天你看记忆体类股族群，南亚科涨停，华邦电涨停，旺宏也是涨4%，力积电也是涨4.3%。所以呢，你看都是涨上去了，有点高位接的话，我觉得大家涨停，最近来讲不要过度去追价，因为大盘还在上下震荡，要不要追？不要追。那不要追的话，你看一下，像我们之前跟大家分享了，我很久以前就讲了，我说有一个族群叫做探针卡，我还拍过一个短影音。对，探针卡族群，你看一下，旺系上万金，有机会上万金啊，列为超额报酬名单。台股第四档万金人选，因为获利持续的大爆发，你看它的获利 EPS 的部分持续不断的增加，2027年有机会挑战286.5元。好，所以呢，探针卡族群除了旺系之外，是不是还有颖威？对，你看颖威是不是今天涨停？那买这些股票，为什么我跟大家讲这些股票？因为觉得它的位阶相对来讲比较低。你看它已经跌很深了，跌很深，突然就涨了第一根，有没有？它从什么1万多？它是从万金股掉下来的，万金股掉下来掉到7000多，哇，跌好多。然后呢，现在上来又变成9590块，9590块是不是又要再一次挑战万金股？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你看旺系、颖威、中探针这些探针卡族群，是不是非常值得大家留意？因为呢，它的位阶相对低，包含的金策今天也是涨6%，有没有感觉位阶很低？你买位阶低，基本面好的，现在是不是比较安心啊？对，难道你要去追高、追国巨、追华新科、追信昌电这些你敢吗？就算你敢，好不好？我就问。你买得到吗？买不到，买不到，很多都买不到涨停。当我告诉大家，被动元件到底要不要追？今天能追吗？等一下我会跟大家分享。那再来呢？除了刚讲之外，你看，如果你要低位接，还有中探针，中探针也是探针卡里头比较偏低位接的。好，整体来看呢，我认为啊，6月除了刚刚讲的那一些之外，我刚不是讲了吗？你现在要去找什么？有资金面的。资金有在往那边走的，那现在呢？水往低处流嘛，那资金也是一样嘛，资金的水流也会往低处流。那现在呢，很多高位接的慢慢都已经涨太多了，很多资金我也会觉得它会往低位接流。那低位接流呢，我觉得6月呢有个东西叫做作战行情，你不相信作战行情，你看国巨集团最近是不是表现的都很强？国巨、凯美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凯美，最近呢表现其实你看凯美是不是再创新高？还有呢，同心电有没有6271？同心电今天是不是也涨停板？对吧？好，再来呢，茂达，这是不是都是国巨集团的？国巨集团，你看跌下来之后，今天是不是涨起来了？涨7.19%，这都代表什么？集团做账的效应有可能会慢慢发酵，而且会从高位阶的转往低位阶的。那又或者是华新集团、华新科最近是不是很强？你看最近是不是很强？今天是开高压低，但是呢，你去看一下华邦电，华邦电是2344，刚刚是不是看过涨停板？再来呢，你看一下华新1605，华新今天是不是涨停板？你看有没有看到？你有没有感觉不一样？有没有感觉哪里不一样？是不是水往低处流了？他们的位阶都低哦。高位阶的是不是2492？
2492有没有高位接？什么开始被卖？高位接因为都获利了结，今天跌2%。对，然后呢，你看低位接的1605是他们华兴集团的代表了吧？低位接涨停板，有没有水往低处流？再加上呢，6月底的话，通常来讲会有一波做账行情，因为第二季要结束了。第二季结束会有做账行情，他们公司本身内部就会有积极的做账行情，再加上呢，有一些集团其实本身来讲，它既有 AI， 产业前景不错。好，所以你看一下，我也帮大家整理了，华新科已经涨翻了，那你就可以考虑什么？华邦电也涨起来了，那你就可以考虑到华新嘛。那信昌电其实最近来讲，6173的信昌电哦再创新高，是不是也很强？那你这么强的你就不要追嘛，你可以去买华新或者是什么，那个这边不是有讲另外一档叫做汉语博5469的汉语博，哎5469汉语博，你看这是不是相对低位接？哦，对对，所以呢，近期来讲，如果你要抓集团作战股的话，我们这边也帮大家整理了一个族群，我觉得它也蛮有机会出现作战行情的。这族群是什么，知道吗？我觉得是要公布答案吗？可以开吗？我先提示啊，它是什么？今天有要涨的联电集团哦，联电集团，你看今天是不是涨起来了？6.8%，连联电都可以涨6.8%，是不是有可能出现集团作战行情？所以大家想知道联电集团到底有哪一些股票是比较值得大家留意的？很简单，大家就加我的 LINE 小老鼠 GD1788，小老鼠 GD1788，加入之后直接点击给我正能量。正能量在这边，你加入之后，最下面这边有功能键，这边点我的正能量，就可以看到我们写给大家这一份集团作战行情有哪一些。在今天大家可以看到国巨翻黑了，国巨今天是除夕完翻黑，今天本来大涨超过1根涨停板啊。为什么我说它大涨超过1根涨停板？为什么？因为它今天本来是有除夕之后呢，它有涨停。那除夕之后涨停，你既赚配息又赚价差，那不就是等同是什么？等同是涨就是赚超过1根涨停板。但是说真的啦，国巨这样那么震荡，我今天啊被动元件相关的股票我全出了，我不管它后续会不会继续涨，但是我总知道现在的行情，你认为现在是大多头吗？你认为下个星期台股会挑战46000、47000，甚至是5万吗？会吗？不会吧。既然不会，就是区间震荡。区间震荡，你觉得你要追高的还是买低的？买低的。买低的，买低的。所以你要买低的。所以现阶段的，大家去看一下，来国巨是不是开高压低？对，全部数获利了结。好，再来呢，华新科全数获利了结。和生堂有的我也叫全出。信昌电有的就算怎样涨停板，下星期再涨停我也不后悔。不管怎样都是赚钱，赚钱是不是都是好事？对，金山电有赚钱，我也都建议获利了结，因为我总记得一件事情：有进有出才是真获利。你看，我们上星期三就开始出了很多股票了，什么旺系啊、经济啊，对不对？南电、新兴、景硕先出啊，有没有勤诚、川湖、智邦、宜鼎、臻鼎，对吧？再来，其实你看一下国巨，我们获利了结。我第一次做国巨吗？不是啊。你看我们在4月28号国巨326、324持续进场，4月29号324也持续进场，5月19号获利了结一半，5月29号差个10天，我继续获利了结，有进有出才是真正的获利。你看一下我们股票的部分赚多少？137%。期货的部分赚多少？830%。你都记起来？对，830%，对吧？后来呢，我们再次进场，今天再次赚大概13%左右，13、15%，是不是赚第二次了？赚第二次。那如果以现股来看的话，是不是赚的差不多2次嘛？150几%，差不多150几%了。而且最近呢，我们也有一些获利了结，比如说像川湖我们也是赚2根涨停板之后获利了结。我们这边呢也有会员100万赢家，这100万赢家是真真实实的。我说过获利了结就是放到口袋里头了，对，获利入口袋的100万赢家，不是什么
未实现损益，未实现获利。好，所以呢，你会发现，昨天我才讲一档钙牌股，见一面哦，今天就上涨，就涨起来了，对吧？好，所以既然见一面都涨起来后，我告诉大家，下个星期我们来看一下，下个星期的话，我认为会是震荡的一星期，但是震荡你不用怕，因为其实大盘呢，你会发现大盘震荡后还是会挑战新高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很多台股，我知道大家都想问什么，比如说2382啊、3231啊，还有什么2317啊、2330啊，这些我告诉大家，这些股票通通不是基本面的问题。如果你随便看，我们来看台积电就好。台积电你看一下，这是不是台积电？对，台积电的营收是不是持续向上？有没有？这是持续向上的营收，看得出来吧？好。我们要画的话，来，这是不是持续向上？长条图是指那个营收，再看到获利的部分，每股盈余，我们把月均线拿掉的话，你看每股盈余是不是也是像走楼梯一样持续向上走高？你说这种股票会不好吗？绝对好。既然是好的股票，你认为好的股票有可能会走空吗？既然不会走空，现在就是什么？震荡整理，一定要把握下个星期。你看，我已经跟大家细数了什么？你看，下星期有出现什么事情？日本央行利率会议，台指期结算，美国的期货事务日结算，然后还有美国的利率会议，还有台股、美股都要放假。端午连假，这几个利空下去呢，一定会有一个卖压，这个卖压跌下去，就是我们绝佳的买点。你看一下我们的钙牌股见一面，我不知道大家很多人都在猜，我不知道你猜对还猜错，但是我们昨天进场，今天就是赚钱。今天就算大盘开高压低，它也是赚钱。那所以呢，我告诉大家，这一档股票进场的机会是越来越少。我们跟大家讲过，昨天就讲过了，提前前50名报名的人，我会提前带进场。你看时间真的不等人，现在它已经大涨了。超过半根了，那既然超过半根的话，即将要突破前高了，快要没有进场点位了。建议大家想要跟我一起进场的，欢迎大家可以跟上我们的脚步，解套计划，帮你高出低进，太弱换强，反弹换股，赚在下一波。欢迎大家可以加入我们的行列。今天的节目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你追高的股票，我来帮你解决。先解套，后赚100万，解套计划持续进行中，欢迎加入我的 LINE 小老鼠 GD1788。投资能让你翻转财富，也能改变你的生活品味。想跟我一样成为100万赢家，甚至是1000万赢家？订阅我的频道，小鼠 GD1788，小鼠 GD1788，按赞并分享，赢家思维就从今天开始。证券投顾0800668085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